今天一大锅，我们吃啥？这个看没有？这个海螺就是1斤1个的大海螺啊，我们也不吹啊，用事实说话。看看，渔民一般吃海螺就是这样吃的，对不对？把海螺的裤带，我们把它搞掉，再把海螺的肝把它挤掉，这是海螺的肝啊。哎呀，哎呀，再炸上渔民秘制的辣椒油。